让你走你就走。哎，怎么个意思这是？老马，你别为难他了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哎，马主任，有什么好事朝我撒吧？其实我们两个已经很早就……哎呦，这是一个苦命鸳鸯的戏码啊！这是啊？那说吧。 说你们俩在一块多久了呀？我们俩是同学。哎呦，这么重要的事你看我都忘了。你们俩是同学呀？什么同学？中学、小学还是大学？